大家好，我是大师兄。群里的好多朋友一直催我把套利机器人分享出来，催得我都不好意思了，因为拖的时间太久了。经过我不断的完善呢，今天终于可以把套利机器人分享出来了，让大家也体验一下什么叫做真正的零风险稳定套利。首先呢，先来说一下机器人的优点。优点是它可以24小时自动交易，安全稳定。同样有优点就有缺点，缺点就是呢利润少啊。如果你是想拿1万挣100万的话，我只能说大哥请绕道了。视频的知识点比较多，不想亏钱的朋友一定要耐心观看，可以先点赞收藏，方便下次继续观看。这节课呢分为3个部分：第一，自动套利的原理；第二，如何使用套利机器人；第三，策略的设置方法和技巧。咱们先来讲一下自动套利的原理。首先，你需要了解一下机器人是如何进行套利的。我们大家都知道，币价是永远在波动的，我们不可能24小时盯着电脑一直低买高卖。但是呢，机器人是可以24小时工作的。机器人会按照不同的规则，24小时不停的低买高卖，从而实现自动套利。我们来看一个图表，这个图表是随机截取了一段价格走势图，可以看出价格一直在波动。我们可以设置，当价格到达 0.8 的时候自动买入，当价格到达 0.82 的时候自动卖出，赚取差价。24小时不停的买入卖出，自动套利。机器人的原理还是非常简单的，大家只需要设置不同的策略，机器人就可以帮助我们自动套利。下面咱们来说一下几个常见问题。套利机器人能挣多少钱？很多用户最关心这个问题。大家看一下这个表格，我一直是拿5000U 对套利机器人进行测试，杠杆我们选择的是1倍，平均每日收益为20U， 风险是0。第一行数据是我真实测试出来的数据。大家会说了，每天才能盈利20U， 是不是有点太少了？说的没错，套利机器人追求的就是一个稳定，所以说每日的盈利不是很多。优点就在于它的风险是0风险的。当然你也可以把杠杆设置为10倍，这个时候同样本金是5000U， 杠杆为10倍的时候，你的每日盈利就是200U， 同样你的风险也扩大了10倍。这里呢，我给大家强调一下，不建议使用杠杆，只要使用杠杆就有可能爆仓。如果你的资金比较多的话，比如说你的本金是5万U，杠杆这里呢同样是1倍，也就是没有加杠杆，这个时候每天的收益就有200U。所以说收益的多少取决于你有多少本金。问题2，套利机器人是否收费？这里大家放心，套利机器人是免费使用的，至于收费的事情就等以后再说吧。首先是要帮助各位赚到钱，你们赚到钱了才肯为软件付费，对不对？第3个问题，套利机器人适合哪些人群？第一呢，它适合长期投资的用户，追求一个长期稳定收益。第二，适合长期持有数字货币的用户，机器人可以不断拉低你的持仓成本，套现收益。第三呢，适合买币被套牢的用户，机器人会帮你拉低持仓成本，从而实现解套脱身。第二部分，套利机器人的使用方法，大家可以从我的博客下载套利机器人。如果没有电脑的话，手机用户呢可以访问这个地址，具体的链接我会放到视频下方。打开博客之后，大家选择 PC 版下载就可以。这里要提示一下大家，部分杀毒软件会进行误报，它会提示你有病毒，实际上是没有的，大家可以绝对放心。首先呢，我们需要一个 OE 交易所的账号，账号的注册方法这里呢咱们就不说了，具体的注册方法我会放到视频下方，大家可以观看。另外呢，通过视频下方的链接进行注册的话，可以获得一个20%的手续费返还。注册好账号之后呢，我们需要创建一个 OE 的 API 账号，建议大家选择绑定第三方 APP， 防止信息泄露。大师兄交易机器人呢已经经过了 OE 官方认定，安全可靠。下面给大家演示一下如何创建。在 OE 平台，我们点击右上角的小人头，选择 API， 选择创建 API， 备注名这里可以随便写，用途这里大家请选择绑定第三方 APP。 选择之后呢，选择 APP 名称，这里大家直接搜索大师兄，选择大师兄套利机器人。权限这里大家选择交易，密码这里设置一个自定义的密码就可以。填写完信息之后，选择提交全部，进行一下验证。验证完毕之后，这里呢会显示已创建。现在 API 账号就已经创建完毕了，大家需要复制 API 信息保存好，下一步会用到。第一行就是你的 API key， 第二行就是你的 API 密钥。在登录之前，我们需要对账户进行一下设置，设置账户模式为单币种保证金模式，设置仓位模式为买卖模式。通常情况下是不用设置的，如果你以前修改过，我给大家演示一下。在 APP 的交易界面，点击右上角的3个点的按钮，在弹出的菜单里面选择交易设置，这里就可以修改账户模式、仓位模式。打开软件之后呢，首先用我们刚才创建的 API 账号进行登录。第一行是 API key， 第二行密钥，第三行密码，这个密码就是你刚才自定义设置的密码啊。下面的是 OE 账号，
OE 账号一般就是邮箱或者是手机号，最后是 OEID。OEID 怎么获取呢？大家可以在 APP 的左上角选择个人中心，然后有一个 UID， 直接复制就可以。这里呢我已经填好了，直接进行登录。OK， 登录成功。当前界面呢是任务控制界面，在上方的列表里可以看到所有正在执行的策略，每一条策略的详细信息都有显示。大家呢可以根据策略的盈利情况和下单情况进行及时的调整。中间这里呢是控制任务的启动、停止还有删除。比如说我们想让这一条任务停止执行，我们只需要在它前面点上对勾，然后点击停止任务就可以了。在下方显示的是个人数据和一个盈利情况。我的这个账户呢已经跑了2个月了，累计盈利呢是1000多 U。右侧这里呢显示一个每日单量和每日的盈利情况都有显示，大家可以看一下历史账单。交易机器人呢每隔几秒钟就会有买入和卖出的操作，不断的在买入卖出进行套利。咱们来看一下历史收益，我是从4月5号开始跑的 YJJ 这个币种，已实现收益是1000多 U。这里的实现收益和软件上会稍有不同，因为手续费的关系可能会差上10几 U， 这个是没有关系的。重点呢大家要看平仓数量，这里我们来看一下有多少，个10、100、1000、万、10万，已平仓量是26万多。这26万不是一次买卖，而是在每分每秒的波动中买入一笔卖出一笔，累积起来一共累积了26万。下面重点来了，咱们就需要根据自己的情况创建适合自己的套利策略。有的用户看到这个界面就有点发懵了，这么多参数我应该怎么来设置呢？不要慌，我会一一给大家讲解。另外呢，我也会给大家推荐一些我自己使用的策略，大家可以点击这个按钮进行查看。新用户不会设置策略也没有关系，我会把一些高收益的策略发布到博客的分享板块，完全按照我分享的策略进行设置，就可以稳定套利。就拿 YJJ 来举例，这是我的真实数据，从4月5号开始，一共跑了26万多张，累计盈利呢1000多 U。如果你不会设置的话，完全参考这个就可以。这里呢一共是7个参数，我一个一个给大家讲解。首先选择币种，这里很简单，你玩哪个币你就选择哪个就可以了。第二个参数，单笔合约张数。单笔张数的意思是每一次购买的数量，这里呢建议新用户填写最小值就可以了，直接写1就可以。第三个参数，盈利间隔。盈利间隔的意思是涨幅达到这个间隔之后就会自动的卖出。比如说我们当前的策略在 0.8 的时候触发了买入操作，我们的盈利间隔设置的为 0.02， 那么机器人就会在 0.82 的时候自动卖出，这就是盈利间隔的意思。大家也可以理解为盈利多少后自动卖出。第4个参数，下单区间。下单区间里面有2个值需要填，一个是最低价格，意思是低于这个价格就不再买入了。第二个最高价格，意思是高于这个价格就不再买入了。比如当前的价格为 0.8， 当价格在 0.79 的时候就不会再触发买入了，这就是下单区间的含义。第5个，下单间隔。下单间隔的意思是间隔多少触发一次买入或者卖出的操作。比如当前下单的间隔为 0.02， 价格在 0.8 的时候会触发一次买入操作，当价格涨到 0.82 的时候会再一次触发买入操作，因为它们中间间隔了 0.02， 下一次触发的价格呢就是 0.84， 因为又多了 0.02。 第6个参数，杠杆倍数。6，杠杆倍数。这里呢强烈建议大家不要使用杠杆，重要的事情说3遍，因为使用杠杆就会有爆仓的风险。大家在提交策略之前一定要到 APP 中查看一下杠杆倍数这里是不是选择的1，因为 OE 有时候默认的杠杆倍数是3，这里 OE 有点坑人，所以说大家一定要细心查看一下你的杠杆倍数是否是1，如果不是1的话及时修改。第7个参数，下单方向。可以选择做多还是做空，这里呢我建议大家选择做多。做多的意思就是不断的低买高卖，这种方式适合牛市，牛市的价格不断上涨，机器人呢不断的进行低买高卖，从而稳定套利。做空的选项正好和做多相反，做空就是不断的高卖低买，这种方式呢比较适合熊市，熊市的价格一路走低，机器人呢不断的高卖低买，从而不断套利。这里呢我建议大家尽量少做空，为什么呢？因为在做空的时候，如果遇到价格的翻倍暴涨，如果你的资金不足的话，这个时候就会有爆仓的风险。新手朋友如果对做空的风险还不太清楚的话，可以电报联系我，我单独给你讲解做空的风险。下面呢咱们来制作一个策略。币种这里呢我们拿 YJJ 举例，单笔张数呢默认就选1就可以了，盈利间隔咱们不动，下单区间这里会自动填写上当前的价格，我们呢也可以进行修改，比如说就写1、2、
下单区间这样填的话，意思就是当价格大于1小于2的时候，这个策略才会被执行。如果价格低于1的时候，就不会再进行买入了。下单间隔这里呢，我们不用动，我们点击预览数据，这个时候会有一个提示，单次盈利多少和千次盈利多少。有的朋友会说了，这也盈利的太少了吧，0.0几，对不对？因为我们这里呢，合约张数和盈利间隔都是选择的最小值，我们只需要把这两个参数简单的修改一下，盈利就会发生改变。张数这里呢，我们写10，盈利间隔这里呢，我们写上一个0.05。我们再一次预览数据，这个时候大家可以看到，单次盈利变成0.04，千次盈利的话就变成了42U。千次盈利的含义是，价格在不断的波动的过程中，每一次波动都会触发一次，也就是说，波动了1000次之后，盈利的数量。预览之后，下面会生成一个列表，机器人就会按照这个规则不断的进行买入和卖出。当价格为1的时候，机器人会自动买入；当价格涨到1.05的时候，就会自动卖出；当价格为1.002的时候，就会自动买入；当价格涨到1.052的时候，就会自动卖出。如果你觉得这个策略没有问题，就可以点击下面的提交按钮。下面呢，咱们来说一下策略的设置技巧。策略可以根据自己的情况个性化设置，可以同时设置多个策略，实现的利润最大化。我们来看一下，给出了大家2个方案。第一个呢，盈利间隔设置为0.1，那这个时候呢，它的触发频率就非常的高，但是你的单笔收益就很少，但是呢，一天的买卖次数呢会非常的多。通过图表咱们来看一下，这是我随机截取了一段走势图，在高频模式下，0.8的时候它会买入，然后0.82就会卖出，0.81买入，0.83又卖出，然后0.8买入，0.82又会卖出，0.79买入，0.82又会卖出。大家可以看出，在一小段的波动过程中，它出现了很多次的买入和卖出的操作，这种呢就是高频模式。同样，高频模式的单笔利润非常的少，只有一小部分。通过这个图，大家就可以看出，在高频模式下，买卖的次数非常多，但是每一笔的盈利就比较小。下面咱们看第2种方案，盈利间隔比较大，但是呢，触发频率这时候就会变低，单笔盈利就会很高。在这种情况下，它一天的买卖次数会少一点，比如说只有100次。我们来看一个图表，在低频模式下，在0.79的时候买入，等到价格涨到0.89的时候，我们再进行卖出。这个时候呢，单笔的利润就非常的高，买卖的次数就会比较少。这应该很好理解吧？如果哪个环节我没有说明白的话，大家可以在评论区留言，我再给大家补充。大家对这2种方案有了一定的了解之后，就可以根据不同的币种来设置适合自己的交易策略。当然，大家看中间我空了一行，为什么呢？因为在高频和低频之间，我们是不是还可以取一个中间值，频率中等，单笔盈利呢也很可观。这就是个性化设置的好处，真正的让我们的收益实现最大化。大家可以进到交流群里面，我们可以一起分享策略的设置技巧和方法。进群地址呢，我已经放到了视频下方。以后呢，我会每天更新机器人的收益情况，大家可以关注我的频道，持续学习更多知识。此前刚获批发行金融债。7月18日，苏银凯基消费金融有限公司下称苏银凯基消金发行2024年第1期金融债券，这也是该公司首次发行金融债。苏银凯基消金本期债券发行规模为10亿元，并设置不超过人民币5亿元的超额增发权，期限为3年。7月10日，苏银凯基消金在官网发布公告称，公司获准在全国银行间债券市场发行不超过65亿元金融债券。苏银凯基消金成立于2021年3月，第一大股东为江苏银行，持股比例为 56.44%， 第二大股东为台湾凯基商业银行，持股比例 37.63%， 海澜之家持股比例 4.64%， 五星控股持股比例 1.29%。 截至2023年末，成立不到3年的苏银凯基消金资产总额就达到 386.54 亿元，在消金公司中排名第11位，贷款总额为 355.28 亿元，同比增长 56.84%。 2023年，苏银凯基消金发放贷款总额为 1221.51 亿元，同比增长 57.11%。 目前，苏银凯基消金的业务以线上为主，产品为现金贷产品速贷以及消费分期产品速花。值得注意的是，2023年末苏银凯基消金贷款业务余额全部为速贷。在自营渠道上，苏银凯基消金主要通过苏银消金 APP、苏银消金小程序、苏银消金速贷 H5 或 API 合作的方式进行获客。助贷渠道上，
苏银凯基销金已接入蚂蚁、美团、京东、滴滴、度小满等平台。苏银凯基销金与互联网平台展开分润模式合作，该模式下，公司按照实收利息的一定比例向平台支付服务费用，服务费率大约在利息收入的20%到30%之间。此外，苏银凯基销金也与有资质和代偿能力的机构开展增信类业务模式合作。截至2023年末，苏银凯基销金互联网平台渠道贷款业务余额为339.98亿元，占贷款余额的94.74%，余额及占比均保持在高水平。联合资讯称，苏银凯基销金成立时间尚短，当前业务仍主要依赖互联网平台开展，自主获客能力有待进一步提升。苏银凯基销金也与其他民营银行、消费金融公司和小额贷款公司联合发放贷款。2023年末，共同出资发放贷款余额为7.56亿元，苏银凯基销金出资比例均为70%。从资产质量上看，随着业务规模增大，苏银凯基销金的资产风险也在逐渐显现。2021年至2023年，苏银凯基销金逾期贷款分别为2.55亿元、7.7亿元、15.85亿元，不良率分别为1.23%、1.64%、1.56%，不良贷款总额分别为1.35亿元、3.77亿元、5.59亿元，核销不良贷款0.06亿元、7.84亿元和10.15亿元。业绩方面，2021年至2023年，苏银凯基销金分别实现营业收入4.05亿元、17.67亿元、27.31亿元，净利润0.17亿元、1.6亿元、3.89亿元。苏银凯基自成立以来，历经2次增资，资本补充较为充足。2021年至2023年，资本充足率分别为26.76%、14.49%、16.23%。此外，苏银凯基销金拨备覆盖率有所下滑，2021年至2023年分别为209.39%、154.42%、163.05%。接棒黑色星期一，美股三大指数均大幅低开。当地时间8月5日，美股三大指数悉数低开。Wind 数据显示，道指开盘跌2.73%，标普500指数跌4.1%，纳指跌6.36%。个股方面，科技股延续普跌态势，超微电脑、英伟达跌逾14%，特斯拉跌逾10%，苹果跌逾9%。金融股同样是重灾区，花旗集团跌逾7%，高盛集团跌逾5%，美国银行跌逾4%。8月5日，全球市场遭遇黑色星期一，日经225指数收盘大跌4451.28点，报31458.42点，创历史最大下跌点数，跌幅为12.4%。盘中，日经225波动率指数期货日内2次因熔断机制而暂停交易。韩国股市同样跌幅突出，截至周一8月5日收盘，韩国综合指数收盘大跌8.77%，报2441.55点。韩国科斯达克指数跌超11%。盘中，韩国 KOSPI 指数下跌8%，触发熔断机制，交易暂停20分钟。韩国创业板指暴跌8%后，也触发熔断机制。除日韩市场外，富时新加坡海峡指数、富时马来西亚综指、澳洲标普200、印尼综指、MSCI 越南以及印度 Sensex 30指数全线下行。周一8月5日，欧洲主要股指开盘同样全线大跌，欧洲斯托克50指数跌2.94%，德国 DAX 指数跌2.43%，英国富时100指数跌1.77%，法国 CAC 40指数跌1.29%。其中，土耳其股市在开盘后，市场范围内的熔断机制2次被触发，而亚太地区股票市场的抛售，已带动美股股指期货大幅下跌。对此，民生证券首席经济学家陶川表示，美国经济衰退的担忧是触发逆转的关键。在并没有基本面数据支撑的情况， CME 期货定价9月联储降息50 BP 由周五的22%上升至95%，显示出当下市场参与者对美联储快速降息以避免经济硬着陆风险的迫切。按照最新失业率计算，
美国失业率从今年以来的低点飙升了 0.6%， 失业率连续超预期激增数月后，终于触发了基于失业率预测衰退的萨姆规则。当美国失业率3个月移动平均值减去前一年失业率低点后，所得数值超过 0.5%， 叠加英特尔等科技企业财报暴雷，或许意味着美国经济已经开始步入衰退。国投证券指出，具体到美股层面，浙商证券分析师谭汉表示，整体来看，美国经济衰退迹象为美股前景蒙上阴影，加之海外资金流出、龙头个股表现平平等不利因素扰动，或将加速投资者获利离场行为，美股或将迎来调整期。当前，美股相较新兴市场比较优势不在，若美元周期下或面临国际资金流出压力。谭汉分析称，美联储降息周期即将开启，历史经验来看，美元指数与美联储货币政策周期具有较强相关性，美元币值或同步走弱，进一步削弱海外投资者投资美股所能额外获得的汇兑收益。谭汉进一步指出，本轮 AI 科技浪潮驱动下，美股市场逐步形成了以特斯拉、英伟达、苹果、谷歌、脸书、微软和亚马逊等7家头部公司为代表科技7巨头，并成为带动纳指快速增长的重要动力。但透过纳指大涨的表象来看，整体市场或并未如指数反映的那般繁荣。市场广度有限的背景下，权重股表现成为左右市场走势的关键。上周，特斯拉、谷歌、亚马逊等多家公司发布半年报，整体表现并不乐观。谭汉表示，值得一提的是，当前美股的进一步调整预期，巴菲特也是重要诱因。陶川表示，巴菲特的抛售加剧了市场 risk-off 边注，规避风险情绪。此外，除了经济基本面因素外，市场重要参与者的行为变化引发了一定的跟风情绪。巴菲特旗下的伯克希尔哈撒韦公司在2季度将其持有的苹果公司股票从1季度时的 7.89 亿股大幅减至约4亿股，降幅近 50%。考虑到美股当前处于较高位置上，以及巴菲特的市场指标作用，加剧了市场参与者的 risk-off 情绪。陶川说，话剧《玩偶之家2》娜拉归来概念海报，图原周可戏剧工作室。回首往昔，1879年年底，一部声名剧《玩偶之家》首演于丹麦哥本哈根皇家剧院。这出3幕剧临近剧终时，随着一声沉重的门响，娜拉出走了。出走的娜拉命运如何？对于这桩历史悬念，作家鲁迅在1923年《娜拉走后怎样》一文中曾给出他的答案：娜拉出走后，要么堕落，要么回归。140多年后，2017年春天，美国剧作家卢卡斯纳斯 Lucas Hernandez 接棒创作的《玩偶之家2》娜拉归来在纽约百老汇首演。随着舞台灯光的亮起，娜拉敲响了当年出走的那扇门。纽约百老汇版《玩偶之家2》剧照，他是回来离婚的《玩偶之家2》娜拉归来中文版译者、戏剧翻译家胡开奇介绍说，在续作中离家15年后荣耀归来的娜拉，不仅在财富上实现了富足，更在精神层面坚定了与丈夫托尔瓦离婚的决心。卢卡斯纳斯所写的续作忠实于易卜生原剧中的人物，选择娜拉作为主要人物，让她与其余人物展开对话，构建起本剧的情节。尽管戏剧背景仍在1个世纪之前，剧中的话语和语境却充满了今日的现代思考和现代精神。作者的隐喻在于，时代的进步虽然缓慢，甚至时有倒转，尽管悖论依旧，人类的婚姻伦理必然会拓展前行。中文版话剧《玩偶之家2》娜拉归来出品方周可戏剧工作室成立于2007年，曾先后制作了诸如《谈谈情》、《说说谎》、《情书》、《婚姻风景》、《情人》等多部备受好评的戏剧作品。据介绍，《玩偶之家2》娜拉归来此前在上海胜利电影院的饰演已经成功收获了业界的高度赞誉和媒体的广泛好评，各界人士纷纷称赞其为一部构思精巧、内涵丰富、质感上乘的佳作，能够有效地激发观众对于多个重要议题的深入思考和热烈讨论。而今2024年度全国巡演开启，让该剧再次成为众人关注的焦点。导演周可，该剧导演周可擅长排演现实主义作品，并在作品中表达强烈的思辨意识。他坦言，之所以选择这个剧本在此刻上演，就是希望人与人之间可以建立真正的沟通与交流。
能够从不同的角度去理解自己和他人。我们的思想被某些观念所束缚，这让我们无法自由的思考和生活。所以，我们需要通过思维粒子的撞击来打破思想的桎梏。玩偶之家2，娜拉归来主演阵容。话剧《玩偶之家2》，娜拉归来全明星主演阵容堪称豪华。演技精湛的曹魏宇此次在剧中饰演娜拉的丈夫托尔瓦，表演实力深厚的程素、雷月出演管家安娜，青年演员赵昭仪和麦朵则饰演娜拉的女儿艾美。首次勇敢跨界挑战话剧舞台的卢靖姗，凭借其独特的气质和扎实的表演功底，被寄予厚望能够生动而细腻地展现出娜拉丰富且复杂的内心世界。第一次在飞机上读到《玩偶之家2》，娜拉归来的剧本便触动了我，忍不住流泪。这部剧作让我看到了促进人与人之间交流、理解的无限可能。我是影视演员出身，第一次出演话剧，但我愿意接受这个巨大的挑战。卢靖姗说。《玩偶之家2》娜拉归来排练照。另据悉，该剧还汇聚了制作人卞昶真、舞美设计师沈丽、灯光设计任东升、造型设计大可、多媒体设计戴瑞、作曲欧阳真真、声音设计张孝晨、影像设计李佳璐等在内的一流主创团队。在编剧卢卡斯纳斯、戏剧翻译家胡开奇优秀的剧本表达之上，再次注入更细腻的情感和极致的视觉体验，为观众呈现一场兼备看点、温度和思考的高品质话剧。